1800年以前，长江之畔，蛇山之巅，第一次有了这座楼。它南北高拱，北斗平林，气吞云梦，极目楚天。它高高的耸立在此，随日月轮回，眷顾着这方水土，守护着这块家园。哇，太好看了！
从双城的鹦鹉而兴，到三镇的傲江而立。作为军事瞭望的防守，经历了多少艰辛度过的疆场鏖战，见证了多少峥嵘岁月的剑影倒挂，硝烟一次次弥漫他的视线，大火一次次吞噬他的容颜，可他却用屡回屡见的气魄，在这方水土之上一次次涅槃重生，用生生不息的倔强傲然挺立1800年。
好，非常感谢。